渔船出港面对的不只是大海，还有矗立在海中的离岸风机。2019年至今，苗栗和彰化方院外海的离岸风机有43部开始运行。2021年，这2座风场的发电量约5.52亿度，以家户用电每月平均292度，一年3504度来换算，大约能够提供157534户使用。强劲风势牵动政府能源布局，台湾海峡位处于中央山脉和武夷山脉中间，高山形成了一条天然管道。冬天吹东北风，夏天吹西南风，台湾海峡坐稳了最佳风场宝座。根据国际工程顾问公司所发布的资料来显示，全球前20大最好的风场，台湾海峡就占了16处，苏格兰大陆棚和中国大陆南海各有2处上榜。可以看到，在我身旁的呢是离岸风力发电的叶片，它的高度呢有1层楼高，而旁边的身侧呢则有81公尺长，相当于7辆的砂石车长度。而目前厂区里面大约有90支的叶片，未来将会在2-3年的时间内全部建置在云林的外海。台积的话，一买，把沃旭的那个还没盖2025的风场还没盖好，一买就买20年。那另外达德的陆域的风电大概都被他买光光。那台积那这种的需求也是因为台积是 Apple 的供应链，那他被要求要用绿电，那他就得到全买绿电。台湾风电分成陆域和离岸，陆域风机在本岛从东北角一路开发到屏东，外海的澎湖和金门也有设置。2019年，离岸风机加入战局，截至目前为止，全台的风机有396部。接下来持续开放36个潜力场址，预计陆域加上离岸将达到1000部。经济部预估，2025年风力、太阳能等所有再生能源的发电量能达到485亿度。Taiwan is off to a booming start. The announcement of round 3 with the big volumes until 2035 gives us a certainty in this market that we simply do not have anywhere else. 所以政府先把这些红线区画出来，那么红线区以外的，那么是可以做的地方，那么你再去做环评。离岸风机的大饼吸引外商抢进台湾，尽管因为疫情，风场进度落后，但在岸上准备工作却一直在进行。来到西门子哥美萨台中厂房，正在进行的是机舱组装作业。这些零组件运到台湾组装测试，为了避免零件松脱，每个手掌大的螺帽得锁2次才够。所有的测试完毕，还要送到港边准备吊装出海，这又是另一门学问。在海上进行安装作业，时间是非常宝贵的。那像我们在塔节的部分目前将近90公尺的塔节，在路上我们会拆成3段。那在3段在运输到港口的时候，港口之后呢，我们才在地上进行每一节的这个组装。如果你没有采购绿电的话，你是卖不出去的。好，这是一个就是一个新的贸易障碍，我必须这样说。但是全球都是这么做，台湾的再生能源，包括离岸风电发展需求只会越来越多，它不会停下来。2050年全球终极大目标是净零碳排，各国推再生能源，经济部双管齐下，冬天夏天风大，电力就以风能为主，其他时间依赖太阳能发电。可就算2035年全部建设完毕，一起运行，风电的不稳定性还不能够让它成为缺电的完全解方。另一个现实问题，2022年再生能源的建设还在赶进度，灰电转绿电没办法无缝接轨，民生用电恐怕又要面临缺电和限电的问题。如何减少当中落差，又是另一个挑战。